今天是实习日记，给自己做一杯咖啡带去公司。入职第一天也是我的生日，众所周知，摩羯座是工作狂，生日什么的不重要了，工作才是人生常态啊。大家生日一定要许愿，爱你的人会帮你实现。前段时间许愿想要一个咖啡机，这不就有了？要相信吸引力法则呀。工作也是，一定要坚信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心诚则灵。如果连你自己都对自己没有信心的话，那么谁会放心把事情交给你呢？这个世界上大部分的人都很水的，你要做到的就是在做每件事的时候尽全力去做，不要怕失败，完成比完美更重要。两年前我在一位优秀的朋友身上学到了一件事，那就是积累的力量。量变真的会发生质变。我开始读书、画画、弹琴，学习新本领，尝试新鲜事物。一年后，我身边的人都说我变化很大。你觉得一年很长吗？不，它一点也不长。你回想一下，一年前的今天你在做什么？是不是突然觉得时间很快？到公司就发现，公司为我准备了入职礼物。听说从今年起的20年内，摩羯座运势爆棚。那就接下这泼天的好运气吧。